大家好，我是 Michael。今天已经是我康复以后的第5天了。现在我是阴性啊，那5天前我还是阳性。虽然我现在已经是阴性啊，但是我感觉自己还是没有康复，经常还是有咳嗽。我自己老是觉得那个病毒其实还在我的体内啊，还没有完完全全把那个病毒给排出去。所以我觉得其实，如果你是曾经你是阳过，现在即使你变成是阳康呢，但是那病毒其实还在你的体内里面的，它还是在跟你的免疫系统在做斗争。就是因为这种病毒还有你的免疫系统这种拉锯战啊，会造成你自己感觉就是还是有很多的不舒适，最主要还是体现在咳嗽、头晕，还有就是肢体上的无力。其实当我发现我从阳性变成阴性以后，我就很高兴很开心了。我本来想去健身房去运动的，结果我去了健身房以后呢，我就决定我不运动了，我就蒸个桑拿也就算了。为什么呢？因为我发现我根本那个是咳嗽的很厉害，然后我那个咳嗽啊是由那个肺部引起的啊，是肺部觉得有点痒，很痒的那种感觉，然后就导致我咳嗽。另外一点就是我发现我自己那个手没什么力，那我可能举一个哑铃的话，我就觉得很吃力啊。那也是因为咳嗽，要是我在跑步机里面走一下、跑一下啊，那很有可能我的那个心肺功能啊就不能承载那个剧烈的运动。我听说有一些人恢复阴性以后呢，就去做一些剧烈的运动，比方说打羽毛球啊、跑步啊这样子。轻者是很痛很辛苦，重则呢就是把自己的命也没了，也丢了啊。所以我就不想去让这种事情发生在我身上，所以我去健身房的时候就是看一下别人运动，自己就不怎么运动，顶多就蒸个桑拿也就算了啊，其他拒绝一切剧烈的运动。我自己的身体我自己知道啊，我觉得除非我完全康复，否则我都不会去冒险去做一些剧烈的运动。我自己得了这个病以后呢，我感觉这个病绝对不是流感那么简单，不是说不像有些人说只是得了一个感冒那么简单啊。因为我觉得如果是流感或者是感冒，因为坦白说我们每个人都感冒过啊，都知道感冒是什么情况，也知道感冒好了以后是什么情况。那现在这个得了这个病毒以后呢，我感觉就是它比感冒严重的多了，它有一个比较多的一个后遗症，就像我现在一样不停的咳嗽。你问我什么时候可以停止咳嗽，我也不知道。我希望是几天以后吧，不要长期都是这样，因为我是一个很喜欢运动的一个人。你叫我长期不运动的话，我坦白说，我觉得挺难受的啊。所以我觉得最好还是快一点恢复。但是呢，也听很多人说，这个恢复的周期呢，就可能也需要1个月到2个月左右。反正我觉得让我1个月2个月不运动，其实挺难受的啊。我自己也看了身边的人，很奇怪啊，有很多人跟我是一样的症状啊，当然也有一些人比我的症状更严重一些，但大多数人跟我的症状一样。我的症状是什么呢？就是首先是发冷，发冷以后我就觉得有问题了，因为我这个人是不怕冷的。那一个不怕冷的人突然发冷，就只能证明一点，就是他可能就是发烧了。因为我第一次感觉到有病征的时候，我的身体其实是发冷的啊，然后我就意识到我可能出事了，我可能感染了。因为在我出事以前，我已经听说有一些邻居已经被感染了，但是呢，我还是觉得跟我很有距离。
我也没把它当为一回事。当我真正身体就感觉发冷的时候呢，我就发现，我就知道我肯定是出了事儿了，肯定是很有可能是感染了。到了第二天，我是喉咙就是不舒服，喉咙发炎，就好像很难受，说不出的那种感受。反正好像每咽一口口水，一口口水都觉得特别难受，所以到了第二天，我就更加确认我是得了这个，我是感染了，我是自己是肯定是感染了。然后呢，就开始咳嗽了，然后不自主的流眼泪，然后呢就很多的那种鼻涕所以我经常就是拿了很多卫生纸就擦鼻涕擦眼泪这样子。就发烧呢我不是很严重，发烧我顶多是我最高烧是38.5最难受的我觉得还是喉咙，哎呦这个那个喉咙就是咽一口口水都觉得很难受，真的很麻烦。我也不敢去见我家人，自己一个人躲起来了，我怕感染他们但是我看身边的人呢，其实不同症状的人都有还有一种人呢，我特别羡慕他们，就是他们是一点症状都没有的他好像就可能他的老公已经感染了，或者是他儿子感染了，或者是他老婆感染了，但他就是一点问题都没有。我曾经有一个朋友，就是他告诉我，他女儿就是那个症状很明显，发高烧，所以他就陪他女儿去医院发热门诊那边去看病了，然后呢，他老婆也是感染了以后呢，他跟老婆睡在一张床，他女儿感染了，他老婆感染了，然后他竟然一点事儿都没有。这种人就是无症状他还每天还去健身房那边去运动的，活蹦活跳的。就我觉得特别羡慕那种人我在想我能不能就不经历这种痛苦，然后我一点事儿都没有我不知道他是真的没有染上这个病呢，还是无症状我感觉他应该是无症状吧，因为他老婆在他身边睡在一起，怎么可能不染上呢？可能他染了，但是他是一个无症状我特别羡慕这种人但是我不行，我的症状就属于不是很严重，但是也不是很轻的那种但是无所谓了，我觉得最艰难的日子都过去了。最艰难的时候，我真的是那个喉咙真的是很难受我自己就是拿着一个手电筒然后的话就是照着自己喉咙，然后自己用手机拍了一张照。然后呢，我自己去看那张照片，我就觉得哇天哪，我的喉咙怎么红成这样，怎么肿成这样，我都害怕我本来想再去医院去看一下，后来就算了，我就不再去医院了，因为现在医院是一个很高危的地方。可以很坦白来讲，我得了这个病也是因为我去了医院，因为我去医院有一些工作结果呢我就走错地方。我去了发热门诊，我进去以后呢，就发现有50-60个人里面有，就我身边都是那些已经阳了的人，阳性的人，已经是发热到30度、39度。我进去以后呢，就有一个老头就在我旁边，然后他说：“哎呦，我阳了，我39度啊！”我一看我就吓死了。然后旁边还有一个人，他说我也阳了，我快40度了我都阳了几天了。这个发热门诊很多人在排队当然有一些人是他真的是很痛苦他自己真的是身体有一些基础病所以他必须要去看医生的。但是也不排除也有相当一部分人，他可能自己没有那么糟糕身体，只是说他可能自己担心自己会出事所以他可能就是还没有到要去看医生的这个地步，然后就去发热门诊，所以就发热门诊就很多人，然后我就误打误撞进去了。其实我不是要去发热门诊的，我是去其他地方去工作的就走错大楼了。当我发现身边几十个人都是这种阳性的话，我就吓坏了，因为我从来没有那么近距离的去接触同一时间同一空间接触那么多阳性的患者，然后我就立刻跑了出来。那从我走进去那个发热门诊的那个大楼到我跑出来，其实就是
1个小时，其实大概就是1分半钟的时间吧，不是很长的时间，但是我自己也中了，就是1分30秒左右吧，我就中了。所以你可以想象一下这个病毒它的那个传染性有多么厉害啊。那其实我当天还没有什么事儿，第2天我开始就出事了，我突然又觉得发冷，然后我的喉咙就觉得特别痛。我当时，因为我意识到出事了，因为第1天我去医院结束我的工作以后呢，我自己就去了一个核酸检测点，去做了一个核酸的测试。那我到了第2天，我在家里面觉得不舒服的时候，因为我现在做核酸大概是24个小时以内可以有结果嘛，12到24小时以内可以有结果，所以我就打开我的微信去看一下我自己有什么，究竟是阳性还是阴性。我一看是阳性，那我就知道我出事了那比较幸运的一点就是，虽然我是得了阳性，我也有一些大家都知道的症状，比如说发烧啊、咳嗽啊、流鼻涕啊、那个肌肉酸痛啊，几乎没有一样是我能落下的那些症状，我全部都中了但是呢，我自己可能平时也比较注意运动，平时也很少去抽烟喝酒这样子，几乎就不抽烟不喝酒了所以就基本上每天也是保持大概2个小时的运动吧，所以其实我的身架子还是可以的所以是有点痛苦，但是也不是很痛苦就这样就几天就过去了。现在唯一有点不舒服的，或者是有一些后遗症的，就是我感觉咳嗽的很厉害咳嗽的很厉害，但是这个也不是很大的问题，因为我问过那些曾经患过阳性的朋友，然后他们都说，都有这种咳嗽的症状这个病毒，我觉得它是没有办法去躲避的，特别在城市里面的人哪怕你是不出门，不跟人接触，你也会染上的。为什么呢？以前我们染上的概念就是我们跟某某患着病毒的人接触，所以我们自己染上这个病。但是现在，我自己看了一些书，包括我一些朋友跟我讲，医生的朋友跟我讲，哪怕你是不跟别人接触，但是如果你所处的环境是阳性的话，你自己都会患上这个病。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比方说，你没有跟人接触，但是你身边的邻居，你的左邻右舍，他们都染上这个病，然后的话，你是没有办法去逃避的，没有办法躲得过，因为他们就是跟你用同一部电梯，用同一个楼层，用同一个公共空间，他们所经过的地方也会变成是一个阳性的环境。当你是处于这种阳性的环境的包围底下，哪怕你不跟他们接触，你自己也会患上这个病的，所以几乎你是无路可逃。这不是说你戴多少个 N95 口罩就可以去解决的问题，我感觉所以我觉得当然我不会，我不鼓励大家去主动去染上这个病能不染就尽量不染，能晚点染就尽量晚点染但是如果真的患上这个病，我觉得大家还是抱着一个平常心去对待，不要那么慌张但是如果你家里面有老人你有一些有基础病的朋友就要小心了，一定要好好保护自己。因为现在比如说你有基础病你想去看病，去医院看病也是很难的，不是说你看不到，而是说你要跟一帮都是阳性的人在一起，然后呢你不一定能拿到那个号，即使医院允许你不拿号，你都可以去看病，那他肯定也是先看了那些有号的人，那轮到你的时候已经是很晚了，
所以经常就是说，你去等医生去看你，已经要几个小时。然后如果你要再照 CT 啊，或者照其他的一些东西啊，可能也要几个小时。到你拿药的时候，我听人说他有一个朋友跟我讲，他拿药也是花了几个小时。所以你从进去开车去医院，到你看完病，然后再离开医院，他可能就是得5、6个小时，甚至7、8个小时。所以就很折腾的。所以不是说不享受不用那种医疗的一些设施啊，我觉得如果你身体能够扛得过去，就尽量不要去医院那边去挤。当然，如果你说你自己的那个觉得很难受，真的要去看医生，你也要去啊，不要害怕，所以我觉得我相信现在，这个病不是一个感冒那么简单，它可能会有一些后遗症，那后遗症的多少呢？因人而异，所以就是我还是听别人的劝吧，或者是我也劝我身边的朋友，不要去做一个剧烈的运动。因为我有个朋友，他说他有一个朋友也是刚阳康了以后呢，就去打羽毛球，结果呢就吐血了，这个所以这个吐血以后就几乎死掉了啊，幸亏没有死啊，所以就不要去运动。运动什么时候都可以，就不差那么1、2个月了。等自己的身体、自己的免疫系统跟这个病毒能够真正意义上能够和谐共处以后，等自己的身体告诉自己，因为我们的身体发出的信号我们是能感受得到的。等我们的身体告诉我们可以去运动了，我们才去运动。千万不要去做那些剧烈的运动啊，否则一失足成千古恨啊，就不好了，是吧？那我现在呢，因为我运动惯了，你叫我不运动也是不行的。我现在所谓的运动就是去楼下去散步，去公园散步啊。当然我也不会散步很长时间啊，我就是慢慢走，让自己就活动啊。我觉得现在不应该说是我要去运动，我觉得我应该去活动好了以后就多喝水，然后不要熬夜，不要想太多东西，尽量好好的去保护自己。其实我觉得保护自己也是保护家人，对吧？你自己珍惜你自己，也是不给身边的朋友或者家人添麻烦。因为坦白说，我认识一些朋友，包括我自己的家，都有几个家人都已经是病了以后，其实我觉得我是最好就是我的家人都没事。那如果是真的是病的，我也不希望同一时间全部人病，我希望就是我病的时候别人能够照顾我，或者别人病了以后我已经恢复，我可以照顾我的家人，就这样子就是可以相互照顾，而不是说同一时间同一空间全部人都病了，那个时候都不知道谁照顾谁了，因为大家都病了，头痛的不得了，都躺在床上，你说怎么办？是吧？睡也睡不了，吃也吃不了，坐也不是，睡也不是，看电视也不是，啥都不是，看书也不是，啥都不是。所以就是现在我觉得我应该是解封以后差不多第一批染上这个病的人，现在也是阳康了，所以我也希望接下来呢1个月好好去调养自己的身体，不要去做一个剧烈的运动啊，去静养吧，尽量用一种静养的方式。我也希望身边的朋友呢能够有一个好的身体，因为2023年快要到了，我觉得你问我有什么感悟，我觉得就是身体健康是最重要的，所以希望各位朋友呢就是能够保重身体今天的视频就录在这里，感谢大家的收看，以后有时间我们再聊，拜拜。